你不过是公司的一条狗，拿着钱滚蛋！我这个月的工资就只有300块，300块钱都是老子施舍给你的，你被开除了。再废话，1毛都没有。你就是个傻。呸！你傻逼！我小狗一个，房租都交不起啊！乡下的垃圾，你妈死了是不是要连体收尸啊？滚！对不起，我给你丢了。黄晨晨，等我死了要在下面见了面，再当面跟你道歉。穿越功能开启，温馨提示：穿越完成后需要12小时冷却才可以返回。倒计时：3、来真的2、1。穿越完成，冷却回归还有11.59小时。姑娘，我说这是个误会，你信吗？胆大包天，居然敢刺杀本公主！说话！不，我不是刺客，我叫领导，我只是经过呀！经过能经过到皇宫里，还哼上了，拉下去砍了！等一下，给个机会啊！陛下驾到！你怎还未收拾好？姐，你真让我嫁北齐啊？我不想嫁。公主，边关大战，我国惨败，战败赔款1000万两白银，10车琉璃。如今国库空虚，故而此次和亲势在必行，只是委屈了公主了。朕也不想答应，可是1000万白银已经掏空国库，再有10车琉璃，怕是朕把这皇宫卖了也拿不出来。身为我大华公主，在这国家危难之际，更要奉献，才对得起皇室的身份。活命的机会来了，琉璃不就是玻璃吗？只要能回到现代，别说10车，100车都给你拿呢。10车琉璃，这还不简单？我有啊！谁在口出狂言？这是何人？
奇装异服，为何会出现在你的寝宫？别过来，别过来啊！他是我亲选的驸马。什么？胡闹！公主尚未出阁，哪来的驸马？这要让北齐使团听去，还得了？对，我就是驸马。江天哥，我需要你给朕一个解释，为什么公主府会出现男子？我不想嫁北齐，我早已有喜欢的人了，他就是我喜欢的男子，我们早已私定终身了。堂堂皇室公主在宫里私会男人，陛下，这要传出去，这皇室颜面何在？我大华国颜面何在？哎，老东西，不能说的那么严重啊！我和公主那是自由恋爱，所谓生命诚可贵，自由价更高。若为爱情故，二者皆可抛。大爱无罪。好事，想不到你还是个出口成章的才子，所以你就是这么哄骗朕妹妹的吗？哎，这可不是哄骗啊！男未婚，女未嫁，为什么不能相爱呢？是吧，公主？对，陛下，这成何体统啊！公主已经许配于北齐王子，这要是传出去了，你如何跟百官解释啊？未经允许私自入宫，来人，把他拖下去，押入天牢。我看谁敢！我去，这公主能处啊！有事她是真敢挡道啊！公主，你是要藐视我大华律法吗？老东西，你想让公主出嫁到北齐的目的，不就是为了让公主去抵那10车琉璃的战败赔款吗？说白了，不就是卖公主吗？你大胆！你怎么可以这样跟本官说话？呸！打了败仗就让一个女孩子出去受罪，真是丢人。所谓天子守国门，君王死社稷，不割地，不和亲，这才是一个国家应有的福气。天子守国门，君王死社稷，说得好。如果我大华人人都有这般想法，何愁我大华不兴？至于你们要的琉璃嘛，我有。好大的口气！要知道10车琉璃价值尤胜于数千万两白银，用你的狗命都抵不了一件。玻璃在这个时代这么值钱的吗？那我岂不是发财了？哎呀，这点东西有必要撒谎吗？又不多。但是如果是为了公主的话，值得。够了！朕本以为你是一个胸有抱负的才子，没想到就是一个口出狂言的纨绔。国事当前，容不得你胡闹。哎，等一下，我有证据。嘿 ，Siri， 我在。告诉我琉璃的制作方法。谁在说话？瞧好了。当当当当，呵呵，此物名为手。天机盒，这是我的助理，上知天文，下晓地理，世间所有皆在此。天机盒，没错。不过这些不重要，重要的是我能带来琉璃。当真？此事万万开不得玩笑。那是自然。用炉灶烧沙便能制出琉璃，这本相读书万卷，听都没听过，真是滑天下之大稽。朕也有疑虑，只是尝试一番也未尝不可。那如若不成，又待如何？要是赔款的事出了问题，北齐挥军南下，那我大华有灭国之灾呀！那朕便当场砍了那小子，再在国会上亲自向你道歉。林动，你
你可一定要成功。哎呦我的妈呀！本相就知道这世上哪有用杀制琉璃之法呀！什么？失败了？陛下，臣早就知道这小贼是在说谎。哎，您还年轻，这世上信口开河、真真假假的事情太多了，您把握不住。怎么会这样？什么破灶台！公主，你们这灶台也太差了。哼，不是，你们这什么反应？谁说我失败了？谁说我失败了？闭嘴！你知道琉璃怎么炼的？我告诉你，炼制这个琉璃啊，需要高温。你们这破灶台，我调整了半天，耽误了一点时间，算上也就……哎，算了，你们不懂。大哥，端上来。慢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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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慢点。晶莹剔透，温润如玉，这竟然真的是琉璃！这不可能！只用沙，怎么能烧制出琉璃这等至宝？宰相大人，此物确实是从灶台中炼制而来，奴才亲眼所见呐。想不到，你竟有如此大才，竟能将随处可见之物化腐朽为神奇。过奖。其实嘛，炼制这个东西还是很简单的。这就震惊了。要是让你们去现代玻璃厂，不得惊掉下巴？好不好看？哼，就算你这小贼侥幸用了什么方法，搞出1件琉璃，不过我朝需要赔偿的是10车。哼，啊，这1件不过是杯水车薪罢了。干什么啊？宰相大人，你在干嘛呀？哼，小心！别讲了。可是，陛下，给我1天时间，10车琉璃必到。陛下不可，此人擅自入宫，身份不明，不可轻信呐。宰相，您教过朕，国事当前，其他的都不重要，对吗？哼，那老臣等着驸马的好消息。哼！哎，别动！哎，这样就好了。此物倒是方便。哎，不能送这个小东西嘛，名叫创可贴，不值钱。回头我送你1整箱。创可贴。你这么看着我做甚啊？我就是看看我未来的老婆。反正陛下都说了，到时候呢会昭告天下，让我做你的驸马。本公主才不要呢！你在乱说什么啊？哎，公主，你这是要抗旨？那也是之后的事儿。你的10车琉璃还没见到呢。这个你放心吧，毕竟我到时候拿过来，就当做给你的聘礼了。再说我不理你了。好，说正事啊，说正事。我确实需要一些东西，才能搞定那些琉璃啊。卡里就几千块钱，也买不了多少。这公主府的金银细软，随便拿一些放在现代，应该都是宝贝吧？
你需要什么随便取用。真的？哦，对了，你这衣服好生奇怪，回头换了去。好嘞，那我就先行告退了啊。创可贴。哇，好东西，拿着。哇，好东西，好东西，拿着，拿着，拿着。好了，你可以先退下了。哎呀，发财了，发财了！把这么多宝贝带回去，一辈子都不用打工了。冷却完成 ，yes yes yes。哼，宰相是吧？针对我是吗？哼哼，等我把这些宝贝都带回去，净掉你的狗眼！揍你！驸马不见了！驸马不见了！哇，冰种翡翠，老朽已经很久没有见到过如此纯净的冰种了。哎呀，要不您这样，您开个价，价格合适呢，我就在这卖了。只是一个发簪都2万，那其他的卖了，岂不是能有几百万？可是觉得少了，这200万价格已经是老朽能开出的最高价格了。多少？你刚说多少？200万？对，我聚宝阁开业30年，童叟无欺，好东西从不压价。等，你要不先看看这些？这些值多少钱？已经转账了1亿8千万，大概半个小时左右到。这半个小时这么长吗？半个小时。没事，我又不差钱，我相信你们，到时候我会看的，多谢。这都是应该的。先生所售之物皆是精品，选材上乘，古法工艺。若是以后再有宝物，一定要到聚宝阁来，让我开开眼呐。好说。哦，对了，我这儿还有个东西。嘘，可千万别声张啊！极品鸡血石，这个鸡血石能卖多少钱？这个成色，这个大小，老夫这一辈子还是第一次见到啊！太贵重了，这枚鸡血石价格太过惊人，可惜聚宝阁的现金暂由他用，怕是要与宝物擦肩而过了。林先生，你一定要好好的保管呐！哎呀！那我走了，走了。等等，林先生，此物实在是太过惊艳，不知可否给我一点时间筹措资金？我愿意出8个亿。8个亿，成交。好，林先生，就请您现在在这里等一会儿，钱我去就回。哟，这不是林动吗？这种废物也派来这里呀？这还用说？肯定是千方百计的打听了我的行踪，特地来蹲守的。林动，我俩都已经分手了，你怎么还来纠缠我？看到没？云龙给我买的8万，
今天还要在这聚宝阁给我买一块古玉呢。而你呢，给我买过最贵的礼物，也就才2万而已，说出去都觉得丢人。我给你送2万块钱的礼物，你竟然觉得丢人？哼，和这种穷逼有什么好说的？我随便买个包，就是他不吃不喝1年的工资。林董，实话告诉你，其实我们1年前就在一起了。可是我们2个在一起的时候，你们2个已经搞到一起了。你以为我为什么开除你啊？还不是因为你太碍眼。自己没本事，50万彩礼都拿不出来，怎么养我？怎么给我想要的生活啊？哎，不用跟这种废物废话。碍眼的东西，现在立刻马上从这里给我滚出去！你他妈是个什么东西？你让我出去我就出去啊！林动，你不要这么幼稚好不好？就算纠缠我也没有用，我看到你就烦。我纠缠你？好他妈一对狗男女，真是天大的笑话，让我开了眼了。我告诉你，你现在连我脚下的一双鞋都不如。你说谁是破鞋呢？谁破防我说谁。云龙，你看到没有？这个废物他居然敢骂我！你要替人家出头啊！没事啊，宝贝儿，看我的。怎么着啊，小子？你说是你自己滚出去呢，还是老子帮你滚出去？哎呦！我告诉你，在这聚宝阁，你们俩都没资格让我滚。哼，敬酒不吃吃罚酒，我要看看你的腿是不是跟你的嘴一样硬。给我住手！给我住手！哎呀，钱阁主，您终于回来了！我跟你讲，这小子，给我闭嘴！我聚宝阁的贵客，岂是你能侮辱的？钱阁主，你怕是误会了。这个土鳖不过是我一个舔狗，整日招摇撞骗的，怎么可能会是什么贵客呢？舔狗，就凭你也配？啊，林先生，这是8个亿的现款，请您核对一下。什么？8个亿？哎呦，小钱不必了，你办事我放心的嘛。这什么8个亿？云龙，这不可能，这肯定是他设计好，用来吸引我的骗局。对不起，这次我招待不周，让您受委屈了。不过这事儿您放心，我一定给您一个满意的答复。杨云龙是吧？哎，从现在起，我聚宝阁将会对你以及与你有关的任何人进行公开的封杀，包括你背后的公司都不具备与聚宝阁合作的资格。钱阁主，可不能终止合作呀！终止合作，我公司就破产了，家族会杀了我的。那与我何干？你侮辱了我的贵客，就等于侮辱了我。现在，请你离开这里。给我等着，不会放过你的。不会放过我，是我不会放过你，这只是个开始。等我解决完古代那边的事情，我会让你知道风水轮流转。小友，这杨云龙没什么，不过他舅舅的朱氏集团公司市值上百亿，也算是个人物，需要老朽帮忙吗？几百亿确实不少，算起来最起码我还得几天才能赚到，看来还得过几天才能收拾他们。他到底是什么人？哎呀，这么多东西，竟然只花了5万块钱，也不知道那老东西见了以后会不会被吓哭。冷却时间已结束，3、2、1，走你！
父亲为何忧愁啊？这公主一日不嫁，我心难安呐。这是为何？女帝，就算她当了皇帝，也是要嫁人的。如今江氏皇族就只剩女帝和公主了。也就是说，公主出嫁后，为父就推举你入宫。一旦成了帝夫，生了孩子，那你说这江山是姓王啊，还是姓江啊？父亲高见呐，那我就能和女帝……父亲，现在好像不和亲了，这可如何是好啊？你真当那贱民能拿出10车琉璃？公主府传来消息，那小贼早就跑了。跑了？那公主岂不是要被送走？明天朝会上，女帝岂不是要对父亲低头认错？父亲高明啊，我王家的威望一定会更上一层楼。为何这都1天了，公主还未送到使团？本王还等着回国庆祝，好好宠幸公主一番呢。公主还没有去吗？是啊，公主到底在搞什么？早点把使团的人送走不好吗？就是，边军已无力再战，若赔偿不满意，我大华必将生灵涂炭呐！哎呀，阿耶纳王子，关于赔偿一事，经过我们陛下深思熟虑，决定按照以前的协商，赔以10车琉璃。什么？就大华这穷酸地方，你们拿得出10车琉璃？老匹夫嘴巴怎么那么快？现在灵动跑了，难道我这真的要低头道歉，让妹妹去和亲？这可如何是好？王子放心，这件事朕必然会给你一个满意的交代。大华既然已经战败，就应该跪下求本王原谅。本王要是不高兴，尔等都得死。这如何是好啊？这如何是好？哎呀，这怎么办？其实，朕已经让公主驸马灵动，请求觐见。快宣灵动圣殿。不可能啊！这小子也不是跑了，怎么会回来送死？参见陛下。快请起。驸马？公主何时选定的驸马？公主许配给本王已是谈好的条件，现在冒出来个驸马，大华是在侮辱本王吗？阿耶纳王子，莫急，大华绝对没有折辱王子的意思。宰相大人，帮忙解释一下啊！哎呀，此事本相也是昨日方才知晓，这都是陛下的意思。女帝，你这是何意？是觉得我边军8万铁甲是摆设不成？如果不给我一个满意的答案，我北西士兵不日便马踏帝都，血染皇城！哎呦，不要啊，王子，切莫生气。驸马之说皆是虚妄。来人，把这贱民给我拖下去，不要伤了我们2国的和睦。够了，当朕不存在吗？这朝堂的气氛有点不对呀，也不知道这个傻缺是谁，干嘛针对我？难道是宰相的人？陛下，10车琉璃一件不少，皆已准备完毕。狂妄！琉璃原矿原本就稀有，而且每件琉璃器皿都需要工匠精心打造数年而成。10车，就连本王也未必见过。就你，
就我。王子说的对呀，王子说的对。哎，我户部管理着国家财政，大华国库也就区6件琉璃制品啊，一车起码要几百件，真是黄口小儿不知所谓。你是户部侍郎是吧？那你到底是我们大华的侍郎，还是北齐的侍郎？你什么你？蒋侍郎不必和他争辩，此人牙尖嘴利，本相早就领教过了，不过也就是嘴皮功夫，上不得台面。宰相说的对呀！哎，宰相说的对呀！放肆！放肆！此乃朝堂大殿，你如此目无尊卑，是不把宰相大人放在眼里吗？宰相，合着你的意思是在这朝堂之上，你们这些目中有尊卑的人，就认为宰相为尊，其他人为卑了？大胆！女帝还在上面坐着呢，你是不把女帝放在眼里啊？陛下，微臣绝无此意呀！你就是这个意思。够了！在这大殿之上，尽是国家重臣、朝廷公骨，你什么身份，敢如此放肆？陛下，臣请将此大放厥词的家伙赶出大殿。对，赶出去！哎呀！把我赶出去，十车琉璃你出！哼，可笑！你还真当自己有十车琉璃呢？哎，你说！林动。既然大家都已经等待许久，不如快把东西呈上来。遵旨。负隅顽抗，死不悔改。宰相说的对呀，死到临头了还嘴硬。你现在趁早的认错，还能给你留个全尸。这些朝臣没一个好东西，女帝看来混得也挺难，手底下的人全是反骨。哎呀！这些琉璃对于我来说非常简单。哈哈，说的跟真的一样，以为本王没见过世面吗？本王倒要看看这盖布之下是何物！不可，陛下，不可揭开啊！这一旦揭开，就没有丝毫回旋的余地了。届时我大华颜面尽失，甚至要再起兵争，请陛下三思啊！请陛下三思啊！谁知道下面是什么东西？这怎么办呢？你们可要想好了，要是本王不满意，本王也不确定我边境大军是否耐得住寂寞。将士们早就想来这帝都看看大华的风土人情了。陛下，此国事当前，切不可胡来呀！林动，要不还是算了吧。为什么要算了呢？这东西我可都带来了。胡闹！事到如今还大放厥词，来人，将此人拿下去，莫要耽误国事。你们这帮没见过世面的废物，我今天就让你们好好见识见识何为真正的琉璃。哼，这有不得呀！这怎么可能啊！国库都没有这样的财富，你一个不知所谓的驸马，竟然比国库还有钱！刚才怎么不叫我驸马？现在开始叫了。本驸马非常欣慰。我没有啊！宰相大人，你说句话呀！此琉璃虽然精美，但我们此次赔偿重要的是数量。对，就是。没错，当初我们谈的条件可是10车，这只是一个，殿外还有很多呢，全摆进来可能放不下。本官就不信你有10车，本官家里也就1件琉璃，只是1件琉璃没啥用啊。都说琉璃价格不菲，1件万金，不知大人月俸几何？贪了不少吧？你莫要信口开河，本官家的琉璃是祖传的，祖上谈的。陛下，微臣廉政清明，绝无贪腐之事啊！殿下，殿外琉璃无数，尽是精品，远不止10车之数。什么？
天啊！不可能！你怎么能有这等破天财帛？你在说谎！驸马操持赔偿之事，乃是朕亲口应允。蒋爱卿的意思是，朕也在说谎啊！陛下，微臣绝无此意。这个蒋华，成事不足，败事有余。看本相做甚？谁能想到这驸马真弄了10车琉璃？陛下，这赔款已然敲定，户部侍郎蒋华却屡次质疑，其心可诛。臣建议将其革职查办，以儆效尤。宰相大人，你怎么能……好，那就依宰相所言，将蒋华拖下去，由御史彻查。陛下，臣冤枉啊！臣可是户部侍郎，宰相大人，宰相大人，您不能放弃我呀！上王子见笑了，不知这赔偿可还满意？本王不满意。这位阿耶耶王子，阿耶娜，哼，殿外可远远不止10车，有什么不满意的？赔偿虽然没错，但我北齐与大华之交，若只是为了赔偿，那与市井商贩有什么区别？好家伙，没钱的时候谈钱，有钱又说又不是为了钱，真不要脸。那不知阿耶娜王子有何高见？和亲之事，在我北齐人尽皆知。本王若是空手回去，本王颜面何在？嚯！本王要女帝昭告天下，大华折服于本王，凡大华人见到本王，皆要跪地磕头，常颂本王封号。什么？陛下，这条件万万不能答应啊！这岂不是让我大华子民低人一等？是啊，陛下，万万不可答应啊！是啊，陛下，陛下万万不可答应啊！陛下，不可答应，万万不可答应啊！陛下，不可答应啊！此事朕绝不可能答应。王子殿下，这和亲一事，其实并非不可在意嘛。宰相，我都已经把赔款拿出来了，还要和亲啊？啊，东西都给了，还要送公主？你这是在通敌卖国！放肆！两国之事涉及千万百姓，若是兵事再起，生灵涂炭，你担得起这个责任吗？好了，赔偿之事既已商定解决，和亲之事便不用再提。既然如此，我北齐大儒云峰和上将军陈瑞随使团而来，便在这帝都摆下问道台，这面子本王亲自拿回。这什么？大儒云峰就是那个游走6国、舌战百家未曾一败的云峰。上将军陈瑞也是北齐第一猛人，曾在边境单人单骑击败100人黑甲精锐，甚至身上未沾染一丝血迹。若是这2人在帝都摆下问道台，简直是无人可挡啊！驸马爷，现在这局面你满意了？宰相，合着又开始怪我了是吧？北齐本就强势，问道台一出，我大华国威尽失，民心涣散。届时北齐边军借势南下，我大华有灭国之威呀！好大一口锅呀！岂有此理！我煌煌大华，文人才子，将军武夫无数，难道就任由这2个人压我大华国威不成？陛下，6国文武之士，此2人无人能望其项背啊！此事涉及我大华江山之基，谁能上问道台解此困局，赏金10000两，封爵封地。偌大的国家，竟无一人敢上这问道台吗？一群老匹夫，满口知乎者也，关键时候就装死，是该让这些1000年前的古人看看现代9年义务教育的含金量。陛下，臣愿前往文道台迎战云峰。好，不愧是妹妹看上的人，有担当，朕异常欢喜。陛下，让这黄毛小子去迎战文道大儒，这岂不是在开玩笑？是这怎么可以啊！陛下，驸马代表皇室出战文道台，这要是输了，丢的可不只是我大华的脸，还有皇室的颜面呢。
宰相说的对啊，国家大事寄托于区区一个驸马，这如何使得？我不行，谁行谁上啊！你上啊！你上不上？不，你上不上？都不上，你上，再说你上啊！一个个未战先怯，却没有一个敢站出来的。我站出来却质疑我，真乃鼠不备。这大殿之上，你怎能骂人呢？我骂你怎么了？再废话，谁行谁自己上。好，那就由驸马灵动上问道台，扬我大华国威。真是气煞我也！区区一个贱民，竟敢顶撞本相！父亲消消气，敢惹我们王家，我这就去安排人把他杀了。蠢猪！现在整个大华，全国上下都知道驸马要代表大华去迎战云峰，你现在要杀他，那这该如何是好啊，父亲？哼，放心，他就是秋后的蚂蚱，碰他不了多久。再说了，那半生云峰岂是那么好对付的？就连本相见到他，也要称一声先生。父亲高明啊！等他上了文道台，必然大败，届时罪责扣下来，哼，他绝无活路。哼，你也太厉害了吧！听说你在朝堂上舌战群臣，那些文武百官被你怼得哑口无言，尤其是宰相大人，他居然都不敢与你辩论了。你呀你，低调，这有什么可骄傲的？这值得骄傲。宰相权倾朝野，就连姐姐也得听他的。你可是帮姐姐狠狠出了一口恶气呢。宰相而已，有那么厉害吗？你可能有所不知，宰相是2朝元老，可是姐姐刚登基不久，又是女帝，朝堂上的话语权远远不如宰相。陛下驾到！姐姐，陛下，妹妹，你先退下，朕有事要跟驸马商议。妹妹，你先等一下，朕有事要和驸马商议。朕可信任你否？那当然，而且说句不好听的，我可比这些满朝官员更值得信任。你要知道，站在朕这一边，可是要与大华整个权贵为敌。那陛下想听真话还是假话？自然是真话。好，那我就说真话。我这个人比较俗，没啥大志气，就是喜欢搞钱，看尽天下美女，历经世间繁华。天天都是听些为国为民，你倒是实在。不过，这就是你私自入宫的理由吗？怎么开始秋后算账了？不过穿越冷却期已经结束了，大不了跑路不回来了，搏一搏，单车变魔。哎，陛下，我都说了，我就是一个凡夫俗子，喜欢金钱和美色，这些可不只是为了公主，当然也是为了陛下您呢。你敢跟朕这么说话，不想活了吗？陛下，这满朝文武哪个不想吃你的肉，哪个不想喝你的血？他们就让你在皇位上当一个乖乖的吉祥物，甚至是傀儡，而他们则权倾朝野。可是我不一样啊，我就只是欣赏陛下的美色。你怎可如此放肆？你可是驸马。陛下，其实我从见到您的第一眼起，我就被您倾国倾城的盛世美貌所吸引，无法自拔呀。而且身份不重要，目的才重要啊！我可以帮你夺回权柄，让你成为一个真正的皇帝，而不是傀儡。你当真可助我？当然，我的能力你是看得到的。
就说那10车的琉璃，对于大华来讲，都是几年的税收，可这些对于我来说，只是9牛1毛。若你真能帮朕夺回皇权，那朕便允你所求。当真？朕一国之主金口玉言，不过这一切都是建立在你能实现的基础上。明日问道台一战，若你赢，朕便答应你；若你输，这区区几个大儒，对于我来说简直是不可以。朕信你，可天下人不信你，你只能自行证明。定不负陛下所托。好，朕还有政务要处理，你做好准备，不可懈怠。陛下放心，对于我来说，区区问道台，挥手可破。好，陈瑞，谁还可以与我一战？不愧是陈瑞将军，杀得好！将军威武，连战大华10人，简直是将星下凡呐！这大华也不过如此，一个能打的都没有，全都是一群废物。大华禁军先锋王龙特来讨教。陈瑞，这陈瑞这么厉害吗？不是吧，我们就让这个阿耶娜这么侮辱我们大华国吗？陈瑞在边境战场领兵杀我边军3万，不过你要挑战的是文道台、文武2道，只要赢下1道，我大华便不算失了国体。就怕是竹篮打水一场空啊！陈瑞可是6国第1上将军，他的武器更是由玄铁所铸，就连刀柄都是由千段玄铁打造，重100斤。武道一路已经到达顶峰。等等，你刚说什么？你说他手上的刀连刀柄都是铁做的？是啊，据说此人性情残暴，只有铁制的刀柄才能让他感受到刀刀到肉杀人的快感。如果是这样的话，那这武道台我也能上。那这武道台我也能上。就你上武道台？就驸马这细皮嫩肉的样子，还想挑战陈瑞？别逗了，简直找死！这武道台至今上去11人，死了8个。驸马爷上去只会被他们生撕了。这种时候我要信口开河了。我的武功虽然不行啊，但是对付这个所谓的上将军，那是绰绰有余。哼，狂妄！陛下，既然驸马想上去试试，为我大华争光，那我们就成全了驸马这一片忠心吧。你不可！陛下放心，此战我有10成把握。看好了，看好了。哎呀，这驸马还真去了，这不是2下就被陈瑞砍死了？2下能抵住陈瑞1刀就不错了。本来以为是个对手，没想到居然是个愣头青。也罢，自己送死还省了不少功夫。怎么会这样？林动他是疯了吗？昨晚刚和朕约定，今日就不要命了？你可一定要活着回来！还有谁？谁能与我一战？完了，这陈瑞果然勇猛无双，连禁军先锋将军都败了。可悲，可叹呐！我大华竟无一人是这陈瑞的对手。我来。没想到这个时候还能有人站出来。果然呐，我大华还是有血性的。英雄加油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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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这上个擂台，站都站不稳，还想与本将军一战？这大华是无人可战了吗？这位英雄，你要不还是回去吧？就你这身手，上来是找死啊！你这细皮嫩肉的，是个文人吧？这可是武道台，你就别上来凑热闹了。哎，没事没事啊，我刚才还没活动开呢，手点声啊。报上名来，我陈瑞不斩无名之辈。我乃大华国的驸马李杜。不知天高地厚的小子，真敢挑战陈瑞将军。殿下，这是好事，就他这身手，哪是陈瑞将军的对手啊？说得对，真是自寻死路。告诉陈瑞，本王要他死着抬下擂台。是。我大华何时有驸马了？这你都没听说过？昨日驸马拿出10车琉璃作为赔偿，解除和亲，这才让阿耶纳王子恼羞成怒，摆下武道台。10车琉璃，我天，得多少银子呀？银子？这琉璃可是按金子算的。不过这驸马倒是有担当，竟然敢来挑战武道台。可惜看他这样子，倒不像是陈瑞的对手啊。好，驸马来的正好，我正愁杀的不爽，有大华的驸马给我祭刀，也算是不虚此行。闭嘴！谁输谁赢还不一定呢，说不准你就死在我这烧火棍之下了。烧火棍？本将纵横沙场，还从未有人敢拿烧火棍与本将对战。你若想死，我便成全你。烧火棍？他怎能用一个烧火棍对敌？锦衣卫呢？赶紧给他送个刀剑上去。哎，陛下，这驸马既然用烧火棍做兵器，那必然是胸有成竹，我们不用担心。可这兵器差距如此之大，这怎么打呀？不用担心，这驸马想必是有绝技，看着就是。这小贼生死之战用烧火棍对玄铁刀，本相看你怎么死！今日本将就在这万众瞩目之地，将你这大华驸马头颅切下，让大华看看我北齐之威。等下，怎么怕了？怕了就赶紧给我阿耶纳王子磕3个响头，然后再乖乖的滚下擂台，我便饶了你。谁说我怕了？我只是功力太过于深厚，我怕你扛不住我一招啊！岂有此理！我堂堂北齐上将军，接不住你一招，你当你是谁？看你脚步虚浮，就你这点武艺，放在我北齐大军之中，连个伙夫都不如。我练的根本不是什么功法，我练的是雷霆之道。哎，算了，你肯定也不会懂。如果你能吃我一招的话，就算我输。大言不惭！这天下还没有我陈瑞接不住的招式。既然你想死，我今日就让你死个心服口服。那我可来了啊！哎，可下面！就这，哼，也不怎么样啊。哎呦，玄铁刀，多读点书吧，不知道铁导电吗？哎呀，雷霆之力！这怎么可能？雷霆之力！驸马赢了，驸马赢了，他只用了一招。天哪！雷霆上将军陈瑞竟然连驸马的一击都挡不住！驸马赢了！驸马赢了！承让啊！承让！
将军，你怎么了？将军，大胆，敢杀我北齐上将军！若将军有个好歹，北齐定饶不了你！瞧瞧，这说的什么话呀？这擂台是你们北齐摆下的，摆下不就是为了打架吗？怎么只许你们北齐伤人？就不许我们还手吗？就是，擂台之上生死有命。之前你们还伤了我们大华那么多将士，你们北齐的人是不是玩不起？玩不起就不要摆武道台啊！真丢人，还问道台呢？打输了就耍赖，简直是贻笑大方。你们啊！哎呀，怪我！我是没想到这北齐的将军这么弱，还以为能逼我出第2招呢，结果第1招就倒了。第1招就倒了，哎呦！把将军带下去医治。林动，本王记住你了，你不过是运气好，正好陈将军旧伤复发，这才让你捡了个便宜。旧伤复发？原来陈瑞是因为旧伤才倒下的。怪不得刚刚驸马爷就这么轻轻的一招就把陈瑞给击倒了。我就说嘛，那毕竟是6国第1战神，怎么会败得那么快？王子，你倒是很会颠倒黑白啊！输了就是输了，还从你嘴里这么一说，我赢了他纯靠运气喽？那是当然，陈将军何其勇猛，怎么会输给你一介无名小卒？哼！我用实力赢了他，你却说我是用运气。好，我生气了。我今天就站在这儿，来，你们北齐还有多少人要上了？来一个我杀一个，来2个我杀1双。好，驸马大姐，这才是我们大华男儿该有的气派。你们北齐使团的人呢？倒是上来呀！上来呀！就是啊。来。上将军都败了，我等上去。北齐御前侍卫宋仁前来请教。下一个。天哪，又是一招秒啊，甚至比刚才还要快。这又发生了什么？只听轰鸣之声，那人便倒下。难道这便是驸马所说的雷法？不可能，陈瑞怎么会输呢？大华人不过都是土鸡瓦狗，你这是什么妖法？你不用管我用的是什么方法，总之你们北齐的将士一个能打的都没有。你不应该的，这可是陈瑞啊，我北齐上将军，怎么能输呢？赶紧下一个人，没有了我就撤了，我还赶场呢。驸马威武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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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走之前记得把这个擂台拆了，不是什么人都能摆擂台的。哦，对了，陛下，臣幸不辱命。好，林动，本以为你是有些文采，没想到在武艺方面，你竟然如此出众。别夸，3脚猫功夫罢了。不必谦虚，那可是6国第1战神，可不是什么3脚猫功夫就能击败的。不过是些歪门邪道的东西罢了。歪门邪道，宰相自己不上，我打赢了，现在说我是歪门邪道，你要不要脸啊？放肆！你什么你？宰相大人，要不你也感受一下我的雷法之力啊？这擂台还没拆，来走，我们上去比试比试。走。粗鄙无父，本相不屑与你计较。林动大胜陈瑞，实乃壮哉我大华国威的好事，该赏。此件事了，论功行赏。多谢陛下。这赏赐也不知道赏的是什么，要是女帝本人就好了。走，起驾，文道台。这文道台怎么这么安静啊？没有人挑战吗？
怎么不说话呀？驸马有所不知，这文道一图与武道不同，武道尚可以在战斗中寻找破绽，而这文道半圣云峰著有《天下篇》在前，诗词经书均有传世名作，说是天下所有读书人的老师也不为过呀，是无人敢战呐。意思就是说他名气大，地位高，你们都怂了。哎呦，宰相大人，我想起来了，宰相大人，您可是读书人呐，这种场合您不该出手吗？云峰大人的文气，本相是自愧不如，不像某些人不知天高地厚。我不是现在怕了，把本相推出来做挡箭牌啊！哎，谁说我怕了啊？吹吹云峰而已，挥手可破，大言不惭。林动，你可否真有把握？其实武道台被破已经足矣，就算文道台输，也未像之前那般严峻。陛下，我有10成把握。来者止步！我乃林动，挑战文道台。挑战文道台者，需要曾传世诗词一副，才有资格与我家夫子同类。啊？挑战还需要条件吗？那是当然。我家夫子是谁？当代半圣，更是留有4篇传世诗词，1篇传世诗经。没有著出传世级的文才，怎么有资格挑战我家夫子？怪不得文道台在这里都没人，原来还有门槛。那我问你，何为传世诗词？传世都不知道，就敢来挑战我家夫子？传世当然是足以流传百世、口口相传的文章或者是诗词。这么简单吗？简单？哪儿来的无名小卒？大言不惭，能写出传世之作的，在6国之中，哪个不是赫赫有名的文坛大家？林动是个什么东西？听都没听说过。嘿，谁告诉你非得有名气才就代表有文化呢？山不在高，有仙则名；水不在深，有龙则灵。大隐隐于市，真正有本事的人才不会到处宣扬。山不在高，有仙则灵，好事好事啊！你胆敢侮辱我家夫子？什么大隐隐于市？有本事的人不会宣扬？你是说我家夫子只是沽名钓誉之徒吗？哎，我可没这么说啊！不过你如果非要这么理解的话，我也没办法了，是吧，夫子？这2句话虽然不是完整的词句，但足以成为传世。你有资格挑战我。哎呦，看看人家大家风范，你主子都发话了，你个看门狗还不往后退！退！老东西，文道台怎么玩啊？老朽应阿耶纳王子邀请，在此设下文道台，迎战大华文人。要想让老夫下台，只要做出超过老朽3篇传世诗词，还有1篇经文即可。不是吧？要做出3篇传世诗词，还有1篇经文？放眼当今6国，除了云峰，没人能做得到了。一位顶级文人写出1份传世之作，便足以流芳百世，一生荣耀。连写3篇，还要超越云峰，这怎么可能呢？这恐怕有些胜之不武啊！这毕竟都是曾经的功绩。擂台可是现在设下的。如果有人认为老夫胜之不武，可以拿出以前的文章来对比。哼，这老匹夫怎能如此无赖？现场出题也就罢了，现在这种比法，岂不是用他几十年一生的功绩拿来跟人比？陛下，你总算明白老臣的良苦用心了。我等不上台，就是猜到会如此啊！是，就是。一代大儒竟如此低劣，躺在功劳簿上以示压人。云峰在文学这一生的造诣啊，
岂是驸马这等名不见经传能比的？我看驸马这文道台是要输喽。哎，你林动，看这次你怎么赢？老头子，真的这么简单吗？这简单。老朽的3篇诗文传颂六国，无人不知，无人不晓。天下篇更是列入各国科举经文目录。你这无名小辈敢大言不惭？哎呀，行了，不要他妈吹牛逼了，不就写诗吗？我懒得现写，我给你看看我以前写的诗，让你开开眼。简直大言不惭，这个人。老东西，诗300首，数量倒是不少。不过这诗词一道，不凭数量取胜。哎，废话少说，打开看看。看来是完全不懂小学必修课唐诗300首的恐怖啊！什么东西？朝辞白帝彩云间，千里江陵一日还。好雨知时节，当春乃发生。造化钟神秀，阴阳割混淆。海上生明月，天涯共此时。国破山河在，长春草木深。哎，老夫子，我这些诗词够传世吗？这不可能！这300首句句经典，首首惊人，都是传世之作，这不可能！你不行，不代表别人不行。这可是300首，哪怕是30首都惊人骇俗。这世上怎么可能有人有如此的天才呀？这可是整整300首传世诗文呐！天哪，这是足以震惊六国文坛的大事啊！是啊，真想不到，如今你我还能见到如此情景。大如云峰，仅凭3首传诗都被称为当代半圣，那这林动岂不是可以称为圣人之流？他究竟是谁呀？啊，我想起来了，林动，他是林动，当今公主精选的驸马。什么？他只是个驸马？不会吧？以他的才学，哪怕是入主后宫封王也足够了呀。没什么挑战的，不就是300首诗吗？小意思。老头儿，收拾你应该是够啦。不可能，我怎能输给这无名小辈？无名小辈，我叫林动。等等，等等，殿下，我们还没有输。文道台挑战诗词经文，光有诗词可不行。对，还有经文，我还没有输。哼，经文？你不会再拿出一篇经文吧？哦，这倒也不是。我确实没有准备经文。虽然你的诗词的确比老夫还厉害那么一点儿，但诗词毕竟是小道，经文才是教化万民的大道。你不如我。老头儿，你什么意思啊？我比你强的那就都是小道了？这哪是比云夫子厉害一点啊？以300首对3首，应是驸马胜了才是啊。可是这夫子所言并不无道理啊！诗词歌赋终究只是娱乐，著书立作才是文坛大事。胡说八道！我虽然没有准备，但是我可以现写。
拿笔来。什么？还要现场写经文？开什么玩笑？可是经文需要万千琢磨，少说几年，多则几十年才能成册。这现写，这怎么可能呢？不可能，这绝不可能！我等写个策论都要斟酌数月，更何况经文了。宰相的意思是，他写不出，他绝对不可能写出来。可他已经动笔了。我倒要看看，你还能真的现场做出经文不成？他写的什么呀？快念出来听听。是啊，估计随便写写的，不堪入目。好好看看。道德经，道可道，非常道；名可名，非常名。无名，天地之始；有名，万物之母。故常无欲，以观其妙。传世啊！这经文简直是传世之书啊！好啊！道可道，非常道。这一句让人醍醐灌顶，世间万物皆在此文之中啊！这和云夫子的《天下篇》相比，完全不是一个层次的呀。如果说《天下篇》指的是君王权术，那这《道德经》讲的则是人之根本，自然天和，完全是碾压呀！天哪，他难道是文圣转世吗？你不可能！你才如此年岁，怎么写出这般经典之文？有那么难吗？这不有手就行吗？要不我拿脚给你写呀？夫子！驸马！不可能！云峰可是6国第一大主，怎么会输给这个小子？殿下，现在怎么办？怎么办？回国发兵，敢让本王没面子，我就让这大华血流成河！好，边军早已蓄势待发，联系那个人，本王现在便要过去。等本王再次踏入帝都，我要让这里所有人跪倒在本王的面前。是。回去吧！快走吧！驸马！陛下，信不辱使命。好，驸马果然大才，我大华有你这等才子，是我大华之福啊！驸马大才，万万没有想到，驸马竟然连下2座问道台，扬我大华国威，实在是功不可没呀！是啊，驸马文武双全，只用一招便击败那上将军陈瑞，就连文道大儒都被驸马压制，谪仙转世也不过如此嘛。哼，驸马虽然胜了，可我大华将亡矣。宰相何出此言？阿耶纳王子乃是北齐下一任国君，深得北齐皇帝宠爱。此次在我大华丢了面子，回去之后必然会撺掇北齐再起兵争。宰相说的有道理。不好了，西域使团已经人去楼空，只剩刘书一封。什么？快呈上来！大华之行，本王不悦。再次相见之时，大华灭亡之日。边军已无力再战，这可如何是好？是啊，赔款都已经拿了，为何还要再战？驸马完胜问道台，就必然会有这样的结果。国家之事岂会如此简单？你点谁呢？你这意思是说我明明赢了，
却错了。若不是你，公主已然出嫁，两国和亲，起码数十年内再无兵刃之忧。而现在，大华必将生灵涂炭，血流成河，而你就是这一切的罪魁祸首。我头一次见你这种把没骨气说的这么冠冕堂皇的人。哼，口舌之争。陛下，当务之急，唯有派遣使者赔礼道歉，熄灭北齐的怒火才行啊！赔礼？此次赔款国库已空，怎还拿得出来赔礼？陛下，本官说的礼，不是钱财粮草，而是他。万事之因，皆因驸马而起。只有将驸马绑了，前去北齐道歉，方有回旋的余地。否则，北齐大军南下，就会马踏京城啊！是啊，这北齐大军一来，谁人能挡？当务之急还是先解决北齐的怒火吧。我看还是让驸马去北齐负荆请罪，这仗可打不得呀！唉，这群见风使舵的狗官，刚还说我功不可没。现在又让我去请罪，朕不同意。驸马才为国争光，是功臣，朕怎可能让驸马去送死？这不是寒了我大华子民的心吗？陛下，现在不是寒心的问题了。我大华本就缺少铁矿，将士的刀剑兵甲都配不起。如今边关刚败，此时开战的话，我大华毫无胜算呐。林动，你怎么看？我怎么看？陛下，国家大事不用征询驸马的意见吧？是啊，陛下，事关江山社稷，我看驸马还是趁着北齐尚未发兵，赶紧出发吧。是啊，要是北齐大军都到了，这一切都晚了呀。要我说，不就是个北齐大军吗？打过去不就完了？怕什么呀？哼，打回去！黄口小儿不知所谓，军国大事岂是儿戏？再说也得打得过才行啊！北齐很强吗？你这意思是我们大华打不过他吗？哼，北齐军力之强，举世皆知，就不由本相来说了吧。我大华铁骑兵器稀缺，还在使用青铜兵器。可是北齐精兵铁甲，还有5000的铁甲精兵。敌人用铁，你用青铜，怪不得打不过。本来以为买点刀剑就行了，现在看来该上科技了。其实想要打赢也不难。打赢？这怎么可能打赢啊？驸马，你还是去北齐请罪吧。是啊，要是能赢，3个月前的边境之战就不会如此残酷了。陛下，此战一定要打，所谓打得一拳开，免得百拳来。如若只会一味的求饶，祈求敌人的原谅，那么我们大华永远都不会有翻身之地。打得一拳开，免得百拳来。当然，尊严只在剑锋之上，真理只在射程之内。拳头是软的，再怎么道歉，也永远是失败者。说的倒是好听啊，只是此战若败，我大华将民不聊生，甚至有灭国之灾呀！哼，你说打不过，那是你说的。如果我说此战必胜，哼，轻浮。战争岂是儿戏？若是嘴上说说就能赢，世上没有失败者了呀！你可有取胜之道？哼，陛下，我有一神器，只需动动手指，便可千里之外取敌将首级。我还有一物，百里之外灭绝城池，瞬息间100万人俯首。只要这个东西出现在战场上，北齐大军不过蝼蚁。千里之外取人首级，间隔100里让万人俯首。世间怎会有如此神物？现代战争打起仗来人都看不到，放在古代，这种方式和神话传说差不多了吧？真是滑天下之大稽呀！世间若真有此物，那岂不早就无敌于天下了？
一统六国了。本相怎么从未听说过有此物啊？你自然不知道此物，因为这等宝贝来自于我的家乡。当然，我为了大华，可以把他们带来。陛下，此人满口狂言，绝不可信。这世间根本不可能有如此之物，简直是夸张至极啊！是啊，陛下，驸马所言实在是太过惊世骇俗，不像是真的呀。看来你们对世界和平一无所知。啊？陛下，这便是我说的神器之一。你大胆！只不过是比较精良的暗器而已，什么神器？简直是装神弄鬼！暗器，真是无知。我问你，大华如今最强的弓弩射程几百步啊？这普通射手100步，神射手150步。呵呵，100步，我这个手枪最少射程都在1000步之外。如若穿了盔甲，300步之内也能射穿。射程1000步开外，铁甲也能打穿。这是自然，陛下，这还只是其中最弱的一个神器。什么？如此兵器还只是最差的？怎么可能啊？想象一下，如若我们大华的士兵每一个人手里都有一柄这样的神器，那么千里之外敌人便会死无全尸，北齐大军何足道哉？好，好，好！如果真有如此神物，我大华便再也不怕北齐的欺压。林动，你需要多久才能把这神物兵器取来？陛下，3天，给我3天时间，我必会让大华立万世之功。那就给你3天。宣，大华驸马林动，为国为民功不可没，赏金1万两，封万户侯。陛下，国库空虚，别说金万两了，银万两也拿不出来呀。无妨，那就赐驸马金牌1枚，让他可随意出入皇宫，随意选取他想要之物，哪怕是要这御花园的假山，也给他搬走。陛下，臣定不负所托。嘿，真是岂有此理！一个小小的驸马，竟然让他左右了国事。父亲，怎么会这样呢？朝堂上不是您说了算吗？自从这个小贼出现之后，本相在朝堂上处处受挫，就连女帝那个丫头片子都敢当众忤逆本相，真是气煞我也！父亲，万万不能让事情这样继续发展下去啊！要是让北齐大军打来，我王家就算加入北齐，也不会有如今的地位了呀！你爹我还用你教？福儿过来。啊，到时候你只需要如此便可。你在朝会上说的都是真的？那肯定的。我林动什么时候承诺的事情没有兑现过呢？林公子大恩，廷哥无以为报。公主，不必行如此大礼。我呢，就只是见机行事，你万万不可这样。快走。你有所不知，当年也是父皇御驾亲征的时候被北齐。林公子，如果你真的能助大华打败北齐，那也算是为父皇报了仇了。我要是能做到的话，公主打算怎么报答我？你要干什么？公主，话说，我记得我的身份好像是驸马吧？那都是权宜之计，当不得真的。哦，权宜之计。可是现在全天下的人都认为他们是真的，公主你再说是假的，有谁信呢？关键，我当真。
就算如此，可是我们还未成婚，不可以。不可以什么不可以？怎么不可以啊？不要，那里不可以。让我看看吧，迟早看看。不好了！哎呦，这关键的时候谁在这个时候扰乱我的事儿啊？快去看看发生了什么吧。进来。不好了！公主、驸马国子监的学士们突然包围了公主府，说要杀了驸马季琦。国子监？国子监？那不是读书的地方吗？合着一群读书人跑到公主府，就是为了杀我？禁军呢？这可是公主府，就让那么多人在门口围着吗？禁军不知道为什么突然不见了，前一刻明明还在守卫的。能调动禁军，又是宰相那家伙搞事情的。你不许去，现在禁军都不在了，太危险了。放心，现在的这个世界上，还没有人能杀掉我。那我跟你一起去。你放心吧，我回来还继续跟你那个。都什么时候了，你还想这些？那我走了。借我一个。平安回来。罢黜驸马，以此谢罪！罢黜驸马，以此谢罪！罢黜驸马，恭迎驸马大人驾到！他就是驸马。罢黜驸马，以此谢罪！行，别喊了，大白天的吵什么呀？隔壁邻居还要上班呢。我要是你，早就自裁谢罪了。你怎么还有脸活着？就是，我自裁谢罪，我活得好好的，我干嘛要自裁啊？倒是你们从哪儿冒出来的野狗，在这乱咬人啊？你骂我们是野狗，大胆！我们可是国子监的秀才，你居然敢骂我们？缺几个秀才，敢在公主府闹事，你们胆子真他娘的大啊！你的所作所为已经传遍大华，想当驸马，我不同意。整个大华的士子们都不会同意。对，不同意，不同意。你又是哪条狗？王公子都不认识，他可是当朝宰相之子王腾。王公子，失敬，原来是老废物的儿子。你找死！你敢骂我爹？我骂你爹怎么了？在敌国在我大华国头上拉屎的时候，你爹在干嘛？你爹只想把公主送出去。在敌国摆下问道台的时候，你爹又在干嘛？你爹在当缩头乌龟。这还不废物吗？你赌个屁！使团一旦败兴而归，北齐定然大军压下。而我父亲大人为了国家安宁，做出了多少努力，而你破坏了这一切。他做出什么努力啊？给人当舔狗啊？本来使团都准备满意离开，可是你却因为你的一己之私。现如今大华有多少好男儿战死于边疆？在北齐向大华国索要钱财的时候，你们在干嘛？是我站出来付清了赔款。北齐摆下问道台的时候，是我站出来打败了半圣云峰和上将军陈瑞。现在你们这群什么都没做过的废物却在质疑我，凭什么？就要凭你们比别人多读2本书吗？来，告诉老子，你们为这个国家做了什么？来，说。他不说，你说。我说呀，你们！我问你，王什么腾的？你为这个国家做了什么？我抛开这些不谈，现在战事再起，还不是因为你？抛开这些，凭什么抛开啊？你怎么不抛开？你是个人不谈，非要当狗呢？我爹可是宰相，你敢？你爹是老废物，你就是个小废物！呸！百无一用是书生。什么？你等我从21世纪带几本高中小学教材，让你们回炉重造。简直太过分了！这个人，你不能走！你什么档次也要跟我搭讪？当你有一天能拿出10车琉璃，打败半圣云峰还有上将军陈瑞的时候，再来认我当爹。嘿嘿嘿嘿。
我要杀了你！杀了你！杀我？你能比陈瑞厉害啊？来，我就站在这儿，我看谁敢动我！你敢打我？王公子，王公子，不要啊！他可是在擂台上一击打败上将军陈瑞的猛人呐！王公子，是啊，公子，莫要冲动，莫要冲动，莫要冲动。咱们走着瞧，我爹是不会放过你的。走，走，哎，王公子，慢点。哎呀！你带着国子监的人去给女帝施压，你就这么灰溜溜的被打回来了，你让本相这张老脸往哪儿搁呀？爹，我说不过他呀。我就知道你我指望不上。爹，那现在该怎么办呀？能怎么办？林动今天就要离开，一走就是3日，等他一走，哼，一切就好办了。啊，我懂了，我懂了。你懂个屁！去，派人去公主府盯着，林动一走，立马入宫。好，你一定要注意安全，一定要回来。放心吧，3天之内我就会安然无恙的回来的。这皇宫的宝贝可真多呀，这得多少钱啊？那你可一定要回来，我在家等你。当然了，我怎么舍得离开公主呢？对吧？放心，等我这次回来，大华一定会站在世界之巅。走了。去！我相信你，我的驸马。陛下，与北齐再战一事，已传遍天下，民怨沸腾啊！是啊，陛下，此次一战，国内上下议论纷纷，国子监、各大书院等纷纷联名上书，恳求陛下停战呐。陛下，这场仗不能打，大华经不起战争了。是，这仗不能打呀！此事先前不是已经定下，一切都等驸马回来再说。哼，驸马所言简直天方夜谭，也就只有陛下信了。放肆！你们这是什么意思？难道要逼宫不成？陛下，臣等也是为了大华，臣等只是想让陛下明白，不能相信驸马的谎言，请陛下收回成命，送公主和亲。请陛下收回成命，送公主和亲。你们！臣死谏，若是陛下不答应，臣等就在这大殿长跪不起。臣死谏。死谏！好一个死谏！你们这是要把朕架在火上烤啊！陛下，臣等也是为了大华，为了这天下百姓。好，朕答应，3日后送公主出嫁。陛下圣明！陛下圣明！哎呀，这些宝物闻所未闻呐，真是稀世珍品啊！还有这些灵芝人参，都是1000年以上的药灵啊！很贵吗？当然了，50年份的药材已经是稀世珍宝了。至于这1000年的，只在古籍当中看到过，但从来没见过。好吧，那这些啊，就都交给你了。我那儿还有1车。什么？1车？这种宝物你居然有1车？我老婆家里算有点家底吧，我就随便挑了1车，
换点零花钱。随便一车，难道都是这种品质的？也不是吧，有一些甚至比这些还要好。好，你快带我去吧。走。好。老朽今天可算是开了眼界了呀！林先生这些宝物拿出去，世界上的古玩、珠宝、奢侈品，还有药材，相关人员都会为之癫狂啊！我只是随便拿点皇宫的东西，就轰动了全世界。这把皇宫搬空了，岂不是能吓死人？哎，运气好，找了个好老婆。哎，这怎么能是运气好呢？林先生，这是开玩笑嘛？不过，这次的东西你吃得下吗？我聚宝阁虽然体量不小，但是对于先生这批宝物，还是杯水车薪。那怎么办？老朽不才，虽然退休了几年，但在商界还是有一点人脉。如果先生要急于把这批宝物出手，不如先召集龙国的所有商业大亨，齐聚京都，到时候举办一场史无前例的盛世拍卖会。拍卖会？这个好。哎，不过1天的时间，来得及吗？1天？哎呀，若是再等1周，等更多的人来，或许可以卖到更高的价。哎，没关系，我不差这点儿。这一点儿就是几十亿的差价，到底是哪个尹氏家族的公子哥呀？以林先生这些宝物能参加这一场盛世拍卖会，是我的荣幸，老朽必当竭尽全力啊！这个聚宝阁的信誉啊，我当然是信得过的。那就在此多谢钱老先生啊！老夫已经想象到明日的拍卖会将是如何一场震撼人心的盛况。合作愉快。合作愉快，合作愉快，合作愉快。哎呀，这就是钱大富说的地方吧？哎，你谁啊？赶紧走！我知道，我呢是来参加拍卖会的。就骑这个来参加拍卖会？赶紧滚蛋！我的酒店离这里只有几百米，骑这个很方便。这就交给你了。哟，哎呀，是方便呐，还是买不起车呀？小龙，这谁呀？舅舅，这就是我跟你说的坑了钱大富的小瘪三儿。哼，原来是你这个小杂种，骗了钱大富，还从中撺掇，搞垮了我的分公司。啊，这位先生，不好意思啊，我眼拙，您是哪根葱啊？年轻人，你很嚣张吗？不嚣张是年轻人吗？赶紧滚蛋！不要干扰我们贵客进场！等等，凭什么他们能进我不能进啊？那个谁啊，赶紧把这个垃圾扫走，别让他在这儿耽误时间。哎，你说谁？赶紧滚蛋！不要干扰我们贵客进场。我打个电话啊。钱大富，你这个会场真他妈难进，1分钟之内出现在我面前。哟，哎呀，还搁这装起来了。哎，听你这意思，不知道的还以为钱大先生是你的属下呢。呸！他这种小瘪三儿啊，只会用这种自取其辱的方式来找点存在感。就是，你以为你是谁呀？敢直呼钱总的名字，装什么大尾巴狼呢？得了，走吧，别在这种垃圾喷场浪费时间了。哎，好的，舅舅。林先生，林先生，林先生，滚蛋！哎呦，林先生，实在是抱歉，又发生这种事儿，
老朽真是惭愧万分呐！钱大富，你还想不想跟我合作了？我是想跟您合作呀。你到底想不想跟我合作？我是真心的想跟您合作呀。踢他一脚。拽死你！如果再发生这种事情，我们的合作以后就不要再继续了。林先生，这都是我的错呀！疯了吗？钱大富怎么会被人像下人一样使唤？不是说他是骗子吗？这是骗子能做到的事儿吗？啊，说你呢？我现在有没有资格进去？对不起，是我有眼不识泰山，敢给我惹这么大的事儿！啊！哎呀，钱总，对不起，要是有用的话，要警察干什么？你现在给我滚蛋！你被开除了。林先生，您看这样处理，您满意吗？很好。林先生，里面请，人基本上到齐了，随时可以开始。舅舅，他怎么就……无妨，这小子现在背后有钱大富撑腰，现在还不是时候跟他撕破脸。他刚才是不是有一点点嚣张？小龙，我有内部消息，这一次拍卖会背后有真正的大佬出货，只要我们能把他拿下，这以后啊，钱大富也得避让我朱氏集团3分。行，那先搞拍卖会，拍卖会结束，再收拾这个小杂种。走吧，进场，朱氏崛起，就看今天。各位桌子上摆放的文件，便是这次拍卖会的具体物品清单，大家可以先行查看。看一看。我觉得这件不错，很有收藏价值。来之前跟我说只有夜明珠、千年人参、鸡血石，但没人告诉我有这么多数量啊！四方鼎、青花瓷、各种珠宝、古玉，这些数量恐怕就是各大珠宝公司的库存也没有这么多呀！这些东西足以震撼古玩、珠宝，甚至医药界。我们要是能拿下这些东西，我朱氏集团势必龙腾9天。那么多珠宝，就算是聚宝阁也不可能拿得出来吧？不知道是哪个隐士家族出的手，真是颠覆世界，豪气，太豪气了！各位啊，关于这些东西嘛，有什么可看的？赶紧拍吧，我赶时间。跟你有鸡毛关系啊！这些东西的货主可是龙国真正的大鳄，你怕是一件都买不起。我要是说和我有关系呢？这次的拍卖会史无前例，每一件都是至宝，只有真正有实力的人才能拿下。你不行。让我看看你的实力。这些可都是林先生当垃圾一样的东西，真正的大佬果然低调啊！那现在拍卖会正式开始，第一件拍品是千年人参1只。天哪，竟然真的有千年人参！这个时代，50年的天然人参已经非常稀罕了，这100年的也就见过2、3回，这上千年的可何等珍贵呀！众所周知，现存年份最长的人参大概在200年左右，而千年人参只有在古籍中才有记载。这个世界上大概只有这1只人参了。千年人参起拍价2亿。3亿。3亿5千万。我出6个亿。我出10个亿。哇！10亿1次，10亿2次。哇，成交！对呀，还是朱总大气啊！诸位，实不相瞒，我已将公司所有资产全部抵押，现在有现金数百亿。今天拍卖会的所有药材，还有各种珍宝，我朱氏集团全包了。恭喜朱氏集团拍得千年何首乌！
这个朱氏集团现在已经派了10几种名贵药材了，一旦制成成品，这朱氏药业将势不可挡啊！土鸡瓦狗，他买的越多，输的越惨。他这是把这些药材带回去，包装、加工、制作，甚至可以翻倍卖呀！依旧还有人趋之若鹜的。老钱，物以稀为贵，这东西为什么这么值钱？就是因为它稀少。可是如果我告诉你，如果它不稀少了，但这些都是绝品药材呀，怎么会不稀少啊？除非是突然在市面上出现了几十上百种同类的。你说对喽。等等，你是不是还有很多呀？这东西在现代稀缺，在皇宫里可是按麻袋装的呀。真是不可想象，难以想象啊！3亿、5亿，2亿7千万，8个亿，15个亿，8个亿，3个亿5千万，9亿6千万，9个亿，6个亿，7个亿，8亿7千万，8亿10个亿9千4万，亿，成交。这次拍卖会圆满结束，发财了！这次拍卖会之后啊，朱氏集团啊，应该就是龙国第一医药集团了。还要感谢各位抬举我朱某，没有跟朱某抢啊！哎呀，谁能抢得过朱总啊？朱总这一出手，起码400-500个亿，这市值起码是你朱氏集团的所有了。朱总好魄力啊！诸位放心，朱氏集团崛起，我周某不会忘了各位。那刘某就提前恭喜朱氏集团啊，成为龙国第一医药集团了。哎呀，怎么，钱还没赚到，你们就开始庆祝了？小子，我忍你很久了，我朱文纵横商界这么多年，难不成还会输给你这个毛头小子不成？刚在门口怎么不敢说话？哎，现在开始敢说话了？哼，之前是钱老护着你，现在我们拍下这么多绝品药材，马上就是龙国药企第一了。就算钱氏集团也护不住你哦。谁告诉你们是老朽护着林先生？老朽可不配呀！你们不是都好奇是谁出手那么豪放，拿出那么多珍宝？是谁？这场拍卖会所有的物品都来自于林先生。他，是他？怎么可能？这场拍卖会的成交额上千亿，怎么可能会是他呀？怎么不能是林先生？这种事情老朽何必说谎？他到底是谁？如此年轻，竟能掌握了这么多的资源。对呀，这短短一个拍卖会，他就身价上千亿，还是现金。这龙国好像没人比他更有钱了吧？哎呀，实话实说，看着你拿着我的东西，引以为豪，还站在我面前装逼，我就只想笑你。是你的又如何？现在还不都是我的了？我朱文纵横商界这么多年，难不成还会输给你个毛头小子不成？对呀，现在交易已经达成，就算原本是你的，只要我们新药一上市，最后笑的不还是我吗？小子，你成功的引起了我的注意，我可以当你是个人物，不过也仅此而已。从今天开始，我朱氏崛起，无人可挡。哈哈哈哈哈！那我也把话放着，
你们朱氏集团，明天就是你们的末日。好啊，那我们就走着瞧。曾经给我的屈辱，我亲自拿回来。此次拍卖会共获得拍卖金1687亿，其中珠宝大约600亿，古玩200亿，药材400亿，其他的一些400亿。现在的朱氏集团应该欢庆一片了吧？是啊，这次朱文孤注一掷，想要借此资产翻番，却不知道在林先生这里却只是个笑话而已。秦老，我还是需要你帮我联系龙国所有数得上的药企。今天我就让朱氏集团从这个世界上消失。舅啊，只要这批药物一上市，全世界的有钱人都会来疯抢的。就算是那些没有钱的穷逼，他倾家荡产也会来买，我们发财了！小龙，这一切都在我的意料之内。舅，只要我们运营得当，这400亿至少翻3倍，甚至更多。林东，怎么还有脸给我打电话呀？我只是想问问，给你的大礼收到了没？大礼？什么大礼？朱总，大事不好了！大事不好了！朱总，公司的股价崩盘了！什么？怎么会突然这样？就在刚才，全球所有医药集团同时上市了一款新药，并且跟我们公司的新药一模一样，价格还不到我们的1/10。不，这绝不可能！最关键的是，他们的库存比我们的大，而且成本不到我们的1/5。现在公司股价直接崩盘，银行开始催收贷款，咱公司完了。你他妈疯了！竟敢说这种话！看来我给你们送的大礼，这是收到了。你，林动，你他妈不过一个乡下来的穷小子，怎么可能斗得过我们？有没有可能，你们买的东西都是我的？什么？好好享受吧，毕竟明天就没有朱氏集团了。舅舅，我们现在该怎么办？都是你干的好事儿！完了，我们朱氏集团这下全完了。老板，这些就是你要的东西。那个东西呢？在的，但是老板，那玩意儿杀伤力太大了，一出手，半个城都要灰飞烟灭啊！我要的就是这种效果。走吧。好的，老板。不是说结束了吗？我不去。朕已经尽力了，满朝文武都在逼我们，朕也没能力保下你。你是皇帝，怎么可能没有办法？皇帝又有什么用？这朝堂之上，朕又能有多少话语权？姐，就不能再等等他吗？他一定可以解决北齐危机的。他回不来了。纵使朕再相信他，可是如他所说，一瞬间灭绝百里，这只有传说中的仙神才能做到。他一介凡人，又如何能呢？可是我相信，天哥，这或许就是我们的命。生在皇家，身不由己，朕也是一样。所以，我的命运还是如此吗？公主，我们就要离开京都了。我看你那个废物驸马是回不来了。他会回来的。公主和亲已成定局，你就认命吧，我的好妹妹。好妹妹。公主远嫁之后，我就会入主皇宫，
成为帝夫。不可能，我姐姐不可能会喜欢你这样的男人。父亲大人一句话，朝堂上谁敢不从？陛下也是。公主虽然嫁出去了，但是能有女帝承欢胯下，也是一样的。都已经走到这儿了，公主殿下还是乖乖的待在马车里。这世界上没人能够改变这一切。大华是我王家的。停马，放下去！公主叫破喉咙也没有用。什么情况？怎么停下了？大人，前方好像有人拦路。什么人？胆敢阻拦使团和亲？我要杀了他全家！什么人？居然敢！哦，是你呀！你还敢回来？王腾，你跟你父亲这两个老混蛋最近胆子很大呀，竟然敢动我的女人！你的女人？你不会真的以为自己会当上大华的驸马吧？看来我不在的这段时间，你们真是坏事做尽。别太拿自己当回事儿。我父亲可是堂堂的宰相，你能给我们带来困扰，是因为我们在给女帝面子。至于你，噗！听你这话的意思，我在这里就没有面子。面子靠的是权力，而不是嘴皮子功夫。面子有没有可能是拳头？我说你还没有搞清楚状况吧？我奉命护送公主出嫁北齐，这里都是京都的禁军。你以为靠暗器能打败陈瑞，就真的以为自己能面对千军万马？都是大华的军人，我本来不想杀戮，但是我怎么想我都想不明白，为什么你要送死，偏偏带着这些无辜的将士？啊！狂妄！既然回来了，那就把命留下来吧。卫队听令。此人胆敢拦截和亲车队，罪无可赦。杀！今天就让你看看，什么才是真正的实力。冲！你们到底什么时候才能明白，真正的实力不是靠有一个好爹，而是……冲啊！怎么可能？这暗器怎么会有如此大的威力？不，妖魔！比起我，你们这些满朝文武的官员，才是真正的妖魔！放过我！我求你了！我爹是宰相，他有钱，我给你银子，银子？我给你10万两，不，100万两，500万两，你放过我！500万两，500万两银子，那可是大华国1年的税收。你的命值500万吗？笨蛋！你和你爹死了以后，这钱也是我的。对了，北齐，我护送公主到北齐。公主要是出了事，北齐大军一定会打下来的，到时候大华一定会亡国的。
所以你不能杀我。这就不劳你操心了。好恐怖！什么声音？公主不好了，好像有土匪来了！就连土匪都要插一脚。啊！全死了！全死了！或许只有我死了，一切都能结束了吧？姐姐，对不起，我实在是坚持不住了。啊！我的夫人可在车里啊！林东。过来！你为什么不报平安给我？你知不知道我以为你死了？你知不知道我有多担心你啊？你到底想要干嘛呀？我知道，你哭了。不行，王堂手下现在有禁军，他会回来杀了你的。夫人，我还是那句话，放心，这个世界上没有任何人能够杀我。我这次回来，就是要和他们一笔一笔的清算，没有人能欺负我的女人。哎呀，看看怎么样？这几天就先委屈你在这个小院子住下了，皇宫就先别回了，不然我担心那些畜生们又搞一些歪门邪道的伤害你。等我把宰相他们都收拾了，你再回去。其实比起回皇宫，我更想做一名农家小女子，这样也不需要在乎什么国家大事，也可以和喜欢的人在一起。我不想回皇宫。那我可是驸马，不做公主的话，我还是你喜欢的人吗？那你知道两个互相喜欢的人在一起要做什么事情吗？干嘛在院子里呢？那我们去屋里。放我下来！今日我不太方便。来日方长嘛，如果你实在想的话啊，小月，今晚就由你来伺候驸马了。啊！驸马，公主还没有办理，若驸马需要的话，奴婢可以伺候你。这不太好吧？小玉一直跟着我，如果我要嫁进去了，她也算是我的通房丫鬟。可以的。是的，奴婢是公主的随身丫鬟，自然也是驸马的人。驸马想做什么，都是可以的。我去，还做暖床丫鬟，这乃是古代，这简直是天堂啊！那你走什么走？你在旁边学习啊！
朕不是说了吗？朕洗澡的时候，不允许有人打扰。陛下，是我。什么？你竟然回来了？等等，你怎么会出现在这里？这可是朕的寝宫。陛下，你忘了，您给了我一块金牌，可以让我自由地出入皇宫各处。可是，朕现在……这个不重要，重要的是，臣不辱使命，已经为大华国带回了万世基业。即日起，大华国将开启万世太平。什么？什么？你真的把神物带回来了吗？当然。你能不能先出去，等我？干什么？我刚运动完，一起洗个澡啊！你放肆！这是朕的浴池，你成何体统？陛下，我可听说了，我不在的时候，公主已经出嫁了。廷哥他现在应该已经到了北齐，朕无颜面对廷哥。她可是你的亲妹妹啊，你怎么能这么狠下心来对她呢？这又岂是朕之所欲？廷哥是朕在这个世界上唯一的血亲，可是北齐大军已经城灭边境，如果朕不答应，你说朕的大华该如何？朕的百姓又该如何？我不管。陛下，难道您忘了臣是什么身份吗？臣是驸马，现在公主都没有了，我还有什么身份去参与这国家大事？你什么意思？哎呀，我什么意思？陛下，你应该猜出来了吧？我虽然带回来了神器，但是公主都不在，我不干，我要辞职。反正我现在也不是什么驸马了，是吧？已经不是驸马了。不是驸马，那又如何？从今天起，你便是朕的弟夫。既然陛下都已经决定了，那么多说好像也没什么用了。好，从明日朝会，我就帮陛下肃清朝野，成为真正的皇帝。那朕便随了你的意。陛下，北齐大军已陈列边境，剑拔弩张。不过，护送公主的使团已经出发，我们已经与北齐沟通过了。一旦公主抵达北齐，即可缓解边境之危。还好宰相神机妙算，早早和北齐沟通。这要是再晚上几天，那北齐大军都要打过来了。是啊，是啊，宰相神机妙算。是啊，说的是啊，佩服。公主牺牲自己，这才换来短暂的和平，你们却只字不提。陛下此言差矣啊！若不是公主之前太过任性，弄出个什么驸马，早早的去和亲，她也不会弄到如此危境啊！是啊，还驸马呢，让那北齐使团败兴而归，他自己都是先跑了，还说什么神器？哼！驸马不是去带神器了吗？3日之期已到，也没有见人呢。驸马之前为国做出那么大的贡献，你们是也全当不知道。可是驸马如今何在啊？陛下，我看他是不会再回来了，最终还不是要靠我等为陛下分忧。那要是他回来了呢？陛下，臣看他是不可能再回来了，你也莫要期待了。驸马到！什么？他怎么敢回来？宰相大人不是说他跑了吗？驸马个屁，公主都没了，哪里来的驸马？夫人，我回来了。回来就好。夫人？什么夫人？林动，你莫不是得了失心疯吧？公主可不在这朝堂之上，此时公主怕不是已经到了阿耶纳王子的府上了？是啊，公主已然出嫁，你这驸马的身份便是虚妄，你还不速速退下？这朝堂之上不是你该来的。谁告诉你们
我说的夫人是公主啊。不是公主，林动，你之前不就是仗着公主的宠爱，胡言乱语，胡作非为？哼！哎呀，如今的朝堂之上，除了女帝，哪里还有什么女眷呢？是啊，此人莫不是还以为自己能是地夫不成？真是贻笑大方啊！陛下何其尊贵，怎会看上此等乡野村夫？陛下，你不会真的？没错，朕已经做出决定，纳林动为帝夫。从今日起，林动便是我大华后宫之主，封逍遥王。真的假的？陛下，此等大事不可草率呀！怎么，朕与谁结亲，还要尔等批准不成？这大华到底是我是皇帝，还是你们是皇帝？陛下，此地夫之位，一人之下，万人之上，身世、学识、名望都需要众望所归之人才使得呀。这林动不过一介乡野村夫，他怎么配得上啊？哎，是啊，凭什么此人锋芒难以服众？凭什么？凭我从始至终来到这里只有一个目的，为天地立心，为生民立命，为往圣继绝学，为万世开太平。我要让这大华幼有所养，老有所依，夜不闭户，路不拾遗，无不白之冤，无强加之罪。不管草民还是贱民，都要让他们面带微笑，充满期许。此等宏愿，闻所未闻呐！这不是圣人之言吗？哼，话谁都会说，不过是大放厥词罢了。宰相大人，这可不是一般人能说的，臣自愧不如。有如此大的宏愿，臣相信逍遥王定是个为国为民的好王。臣恭贺逍遥王。陛下，关于逍遥王一事，臣不同意。他林动先是成为驸马，然后现在是逍遥王，这是扰乱朝纲。要是天下人知道了，该如何看待我大华呀？哎呀，是啊，这不妥，我等不同意。宰相大人呀，我看你不同意的原因是你也想当这个逍遥王是吧？你放肆！老夫一把年纪了，当什么逍遥王？莫要再次胡言乱语！我看呀，你不是不想当，你是不能当吧？不过你不是有个好儿子王腾吗？你儿子可想当得很呢。哼，我儿想当又如何？他是本相之子，有功名在身，他如何当不得？哎呦！王腾，他算个什么东西，也配当朕的逍遥王？陛下，谨言慎行啊！您这样莫不是要折煞老夫？怎么？宰相大人难道还要治朕的罪不成？陛下放心，王腾就算有这个心，他也没那个机会啊。如果我没猜错的话，王腾应该已经连孟婆汤都喝完了吧？你这是何意？不好意思说漏嘴了，我在回京的路上好巧不巧，正好碰见王腾他们的送亲使团，我这一不小心顺手就把他送到了野往哪儿去了。你杀了我儿！你告诉我，这不是真的？你敢拿本相？我连你儿子都杀了，打你怎么了？气杀我也！此等杀人凶手，竟然在此庄严大殿上如此猖獗！我大华王爷啊！林动，你真的把王腾杀了？陛下说的是，我下手可利索了，啪的一下他就死了。宰相，你大可以放心，你儿子走的时候一点痛苦都没有。你这，陛下，这凶徒
这凶徒竟在大殿上如此折辱老臣呐！林动啊，你这么做是不对的，你怎么能杀人呢？我大华律法可是不能这样的。陛下说的是，所以我提前准备了200两银子，来作为赔款。200两银子，你这是杀人呐！陛下，此人若不死，我大华律法何在？天理何在呀？臣要他死！可王腾当街打死一个府丁，不也最后就是不了了之，赔偿了100两银子？我打死了王腾，也赔100两银子，合情合理啊。那府丁不过是一介奴仆而已，而王腾，我是当朝驸马，而王腾自然是皇室的奴仆。100两不够吗？陛下，这天理何在呀？那这为何是200两？这多出来的100两是提前赔给宰相的。你这是何意？恭送宰相大人上路。哦，天哪！这殿上杀人了！疯了，真疯了！宰相大人通敌卖国，死得其所。各位，我已带来了足以抗衡北齐的绝世神兵。陛下，臣林动领战，亲自率兵灭北齐，扬我大华国威。你竟然真的！陛下，北齐不足为虑，挥手可破。好，封林动为御马将军，统帅3军，迎战北齐。遵旨。真没想到，你竟然真的能带回神器。那是当然，毕竟陛下可是承诺了臣不少的东西还没有兑现，我怎么能不回来啊？你帮朕除了宰相，又夺回大权，现在还要替我大华出征，朕都不知道该怎么感谢你。那不如我帮你想想怎么感谢我。国事当前，不可白日宣言。陛下放心，我年轻得很，而且有神器在手。从今以后，这个世界上就只会有一个国家，那就是我们大华。3日之后，便是我出征北齐之时。现在嘛，还是让我跟陛下探讨一下战术。等等，既然王腾已死，那公主岂不早就……嘘，这个不重要。